长，我连天雄爱，风满耶，兵马镇沙场。顺便在江我中埋伏有少并派呀身中伤忙车郎，不通把郎相见，把郎相见，不君呐，不恨。我也有才送行了。父亲，人才乱世，让办不言谈，夫君毕竟养的乃良事，怎能平凡？鸿忙从未后，民不聊生，真希望刘贤老刘秀能共赴婚事，妨碍西路的该共同。奉天对病渗透，你看，这片有一点臭毛，你不愿意去cham撇一时。用罢了，你就是伯父，你是六定病，一条王莽军早餐输送了，还蒙得将伢的木卡cham撇风头。他是不瞒你说，他就是刘秀刘王爷，我就是家的奉旨。你是刘王爷，老夫严肃失敬了。我爷，刘王爷输送了，就是那药到的爆炸之血。好，来呀！让我写出一情，一听我请到刘秀。快嘞呀！一定是无意的不吹，一定我如何是好？老弟就变
爷，快带住了两人到后面的空来，来展开低调的主意。你不要随我来，多请伯父。不要你。老爱瞧，且慢，两位将军，你也是猪八戒。来了问你，你可有看到一盘鹦鹉来到了片？哦，不可能，俺明明就看到佢来到了片，你两百个冇。你亲眼观察了，后面就望人一来，你的爱情就这个提防情吧。老爸，俺靠你讲，四通反清也细碎，最后关键搞出来，那还魔障，俺将你翻盘之锤，将你捉回来。翻盘腿！哼，你就作为丈夫，欺压百姓，早就可唔惯你。莫讲俺也会望你爱见人，就算有，俺也切退我高本的呀！你清醒！好，哼！全部让我抢！洪将军，万岁严兵杀过来嘞，管家走啊！好，全部让我走！哼！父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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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办呢？父亲，父亲，王爷，妹爷，父亲，你这个我多多报仇。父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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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眼看来父亲命归难难，心意难讲，泪淋漓。父亲，父亲，可恨万那城，是因心难难，不求此。谈了情，父亲啊！伯父，多谢你啊嘅公义，送我一拜。王爷，你受伤了，现在两位姑娘从你赎救，其实在诉讼时，其父母两人为了救我之体，他嘅父亲
不幸被杀了。真是忠义之人啊！寇将军，在，你下掌控以后，我带1000名军士，突破其王莽的围困，让其五分兵马就后面追赶。而家其王顺、老王义兵马节节退败，所以我将有人上来见到唔到啊！太好了！给你快快让5分兵马飞下，杀退驸马，此其从案。寇将军，在，大家夫君，见咩老唔向下吗？为何乃不见他呢？见乱军之中，不幸中箭身亡啊！夫君，他死了！有马孔夫，魂归尘云天难移，难求很难。不情有。相见难凤姬，宁死不能复生，反望愿同结爱吧。快，并即送来，我为我的夫君报仇。嗯，多谢啊，这位姑娘，你父母的救命之恩，不敌丝毫名相。小子名喊刘三娘，刘姑娘啊，天意你啊心，出太看啊，顿觉出乃风啊，原是乃虫啊。半风单啊后，你是啊痛啊，烦梦救啊命啊，哎你痛啊。凤爷也是。姑娘，你父救命恩赐，永生难忘。日后，我咱的杀退亡莽，平天底下，你就将此团包到长安见本王，本王必定匆匆义有送啊！世人不突破，王爷
只要你能赎回汉室江山，消灭他王莽，就能安慰我父在天之灵了。刘姑娘，告辞。柯将军，才你走吧。走。土眼里无奈求死多，当年真梦斩杀头，铁马金戈将银行，头叹驸马终身受。一经孤单那身受，秋冬随后不心松。他今年有一枝头，害怕后迷上暗访，天贵出身相救我。公子公子，年纪有，大勇的就是难陪文武英雄，愿先诚心，愿先诚心不难。呀，满手给太什么？都系中条树胸，杨梨之徒小文中，乃是此皮一本土，不以终身，不以终身属空空。
门，我去先后一般国技，本其条歌舞技巧，以解消快。不用了，我无心感受。启禀公主，太史公送份求见。送份，寄来做乜该？传话下去，本宫从不干政。不见。遵命。奉旨，本堂此人志才傲爽，今日到此，天有缘故。你属好哪么该？公主，这是太史公送份呈文，请公主一观。念来。杨志。凤凰之意，正典为奴，为海龙松。傅养父亲转乱伍，除应用奴仆外，其各归故里，故鸟团圆，安居乐业。宋妃，你真是好太胆啊！一风土天下，乃是爱刘氏的天下，为奴为属，该由爱结听，谁敢不准？参见公主。可见你未见先奏，为何如此坚强？公主杀翠。灵体乃是风情内切，何用见爱呀？且公主，贤弟，你莫非有法而禀告公主？正是。有话你就讲来。此一位那宋份，以色奴服兄为名，结群食道，专门让我等风情作对啊！给宋份，他也为身边罢了。其还讲抚养公主王八将如500余名，令人不能容忍呐！不算。是奴服侍，乃是朝廷官分合实之事。两位太师康，两百管起奉旨的家务事，莫非其上一术炸天？